老师好，或许想问说，庙有不有没有形象，何谓庙有？哦，庙有，刚才我们就是有讲的哈，就是哦，这个空间里面呐、啊、有，啊没有形象啊，这个空间里面呐、啊、有，啊可是没有形象啊。或许呢，讲一个哈、哦，我们一般的理论呐、啊。我们不是说色空不二吗？有没有色跟空啊？它是一呀、啊。那我们的理解，色就是有形象，很明显；空就是空啊，怎么会色跟空呢？哦，是不二。那我们哈、哦、就了解到说，我们这个空间里面啊，虽然是什么都没有，可是哦，各位浅显，这个空间里面啊。它有水火风土，知道吗？假如说有一个空虚啊，哦，太阳光照进来，我们就可以看到灰尘，对不对？那个灰尘累积啊，就是土啦，哦，累积就是土，哦，然后呢，我们用冷气呀、啊，哦，或是用除湿机呀、啊，可以把水集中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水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空间的这个空气里面、啊、有水，然后风跟容易啦，你一手不动，一手动，有没有风？哎，所以这个空间有风，然后呢，这个空间哦，哎，大家都还穿短袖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火？哎，就是因为有热气呀、啊，哎，我们感到热哦，纵然在冰天雪地哦，一样有哦那个热火。火都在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空间里面呢、啊，有水、火、风、土，啊，这个呢，水、火、风、土啊，就叫庙有，有啊，你没有看到啊，有没有啊，有，这样了解吗？